女人嫌弃丈夫睡觉打呼噜，居然把他撵去了卫生间。男人一脸委屈地把被子丢进浴缸，此刻他的心中十分气愤，可一想到父母就睡在隔壁，无奈的他只能选择忍受。然而就在男人半夜睡得正香时，突然被一泼尿给憋醒，不料就在他起身时不小心碰掉个盆子，害怕会吵醒父母，男人赶紧起身去捡，不料脚下一滑，顿时摔了个仰八叉。声音瞬间惊醒熟睡的妻子跟父母，吃痛的男人咬牙不敢发出声音。怎么了？哎呀！就在女人想要扶起丈夫时，不料公婆突然冲了进来。儿子，这怎么回事？儿子，什么？当看到浴缸里的被子时，婆婆瞬间明白了一切。你就让我儿子睡这儿啊！你这个女人也实在太狠心了，你妈，是我要睡在这儿的，我睡觉打呼噜。你爸还打呼噜呢，我连沙发都舍不得让他睡。儿子还想替媳妇解释几句，结果却让老太太更加气愤。俗话说得老，一齐萝卜一齐菜，谁的儿子谁不爱？看得儿子受到这么大的委屈，老太太也是伤心的不停流泪。可令人诧异的是，女人因为此事不但不内疚，还主动提出要跟丈夫离婚。我们离婚吧。男人不可思议地坐了起来，他不理解自己到底做错了什么。自己从结婚以来，事业上男人蒸蒸日上，家庭里更是任劳任怨，妻子不愿意同房，他就一个人忍耐着去自己房间织毛衣，嫌弃自己睡觉打呼噜，男人就只能接受分居，跑去其他房间。他不理解妻子为何还要如此对待自己，可男人就算磨破嘴皮子，女人却是无动于衷，坚持要跟丈夫离婚。